朝生暮死，浮生一梦。你又怎知我们这一世不是一场梦呢？有人同我说，他会一直与我并肩，为我遮风挡雨，一往无前。娘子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我是你夫君啊。我是你师父啊，不记得了吗？有时候，眼前所见不过一场白日梦。无奈。 妖王浮生，我是为你而来。我的名字叫金鱼，你要记到心里，他会陪你一辈子的。好熟悉的名字。纵使七煞之印加身，天不情之所向，只要能护他，一切都是值得。 不管你是神女，还是妖王，亦或凡人，你都得不到他。这一次，我再也不会让你一个人浮生意。 浮生，真的是一梦吗？